水库是如何实现100%可再生能源？小飞带您了解一下。隐藏在横跨弗吉尼亚州和西弗吉尼亚州边界的狭窄山谷中，有2个水域，从阿勒格尼山脉的土地上雕刻而成的水库，一个位于另一个的上坡，一条水流在两者之间流动。但如果你仔细观察，那水似乎在对抗重力，它不是在下坡，而是在上坡。较低的水库正在为上面的水库提供食物。这2个湖泊和它们之间流动的水，可能是达成零碳世界的解决方案。这是一个关于可再生能源如何工作的故事，它们为无化石燃料的未来提供了什么，以及位于弗吉尼亚州阿勒格尼山谷的2个水体如何使这一未来成为现实。水库是怎样帮助到可再生能源的呢？2020年，纪录片制片人杰夫·吉布斯在 YouTube 上发布了他的电影《人类星球》。这部电影的主题很简单，可再生能源不起作用，也不能使我们免受气候变化的影响。在整部电影中，吉布斯详述了可再生能源行业的失败，并得出一个在危险悬崖边摇摇欲坠的结论：如果可再生能源不能拯救我们，那么人口增长必须被遏制。如果我们控制住自己，一切皆有可能。这种环保主义思想历来被用来为优生主义和暴力人口控制措施找借口。人类星球中的许多观点都被驳斥或者是过时了，但吉布斯的论点集中体现了抨击可再生能源令人担忧的趋势。这种趋势拒绝批发这些年轻的风能和太阳能产业，而没有提供可行的解决方案来取代它们。话虽如此，太阳能和风能等可再生能源确实存在问题，但这些技术并不像吉布斯认为的那样毫无希望。因此，让我们简要看看可再生能源面临的问题，以了解如何最好的在2050年之前实现100%清洁能源。在风力涡轮机方面，一个常见的问题是它们会杀死鸟类。不幸的是，这是真的。在北美，风力涡轮机每年杀死140到50万只鸟。但如果你放大看整个画面，这个数字看起来有点不同。2009年和2012年的一项研究显示，化石燃料发电厂每生产100瓦时，造成 9.7 只鸟类死亡，而涡轮机每生产1吉瓦时，仅造成 0.27 只鸟类死亡，而猫杀死的鸟类数量大约是涡轮机杀死的1万倍。因此，对比起来，风力涡轮机造成的鸟类死亡相对较小。对于那些希望诋毁可再生能源的人来说，太阳能电池板和风力涡轮机的生命周期是另一个攻击点。这些技术需要资源来组装、安装和最终拆除。因此，包括吉布斯在内的一些人认为，可再生能源并不像我们认为的那样清洁。但根据2017年一篇比较各种能源生命周期排放量的论文，与煤炭或天然气相比，太阳能和风能始终产生一些最低的影响。这项研究证实了一项早期被广泛引用的2013年研究，该研究发现了类似的结果。尽管建造风能和太阳能电池阵列需要大量的混凝土和原材料，但它们可以迅速偿还最初的碳债务，而且这些技术都比较年轻，因此随着可再生能源的不断完善，这些装置的使用时间将越来越长，从而减少浪费。然而，可再生能源面临的最大问题之一是，它们产生的能源过多，或者更确切地说，当我们不需要它们时，它们会产生过多的能量。那么这个问题我们应该怎样去解决呢？小飞和您一起期待接下来的故事。